烈的掌声，谢谢屏东县马家乡嘉义国小所带来精彩的演出。接下来我们要恭请行政院文化建设委员会盛主委代表国立台湾博物馆颁赠八八水灾灾区学童免费入馆门票。Now we would like to ask Minister Shen to present free tickets to the National Taiwan Museum to school children in the region that was hard hit by last summer's typhoon and flood. 恭请主委致赠门票。也请主委与嘉义国小的师生一起合影留念，我们请带队的吴义芳主任还有我们的指挥老师及各位贵宾是不是一起上台，难得的机会能与我们屏东县的小朋友们一起合照留影。非常谢谢盛主委与各位贵宾，也谢谢我们屏东县嘉义国小的小朋友们，我们先请我们的贵宾先行回座。接下来我们要继续感谢一些协助古迹修复工程的幕后工程。首先我们要介绍的是古迹修复设计建造杨仁江建筑师事务所，杨仁江建筑师再利用展示设计，纵观联合建筑师事务所林周明建筑师，修复工程福清营造股份有限公司，展示工程登威营造有限公司，还有公共艺术麻利国际文化事业股份有限公司。我们请各位贵宾再次给他们热烈的掌声，因为有这些专业工作者的努力，才能将土营展示馆修复完成，呈现给国人。So our thanks go to those who have worked really hard behind the scenes to make possible the restoration of this building. So a round of applause to those who have contributed to this. 我们还有一位外国朋友已经抵达现场，是新加坡驻台北商务办事处黄凯云主任。I would also like to welcome a distinguished guest, Mr. Huang Kaijun, Trade Representative from Singapore Trade Office in Taipei. 还有台北县十三行博物馆高丽珍馆长。最后是我们台湾土地银行的团队，陈顺天副总经理、阮建平副总经理、陈统明副总经理、吴福荣副总经理、高明贤副总经理，还有黄忠明总稽核，非常谢谢各位贵宾的莅临。接下来我们将进行古生物大使小小导览员颁证仪式。Next, we have a ceremony to certify the little ambassadors for guiding services at the museum. 我们先欢迎结业的十三位小小导览员上台。沈伯君、张耀林、倪公亮、石兆伟、刘海静、于晨、于耀、沈伯凯、张小虎、林伯成、张哲耀、沈伯浩、张云静。国立台湾博物馆自去年十一月开始展开第一期古生物小小导览员的培训，共有十三位小朋友完成受训并通过结业检定。本馆特别授予小小导览员结业证书与识别证，
未来大家就有机会看到这群小朋友定期排班导览。首先我们先请小小导览员进行宣誓，